宝马的这个车门储物盒装上之后，你会发现啊，里边这个氛围光非常明显。不信的话，给你对比一下，看看啊，咱们对比一下啊，我前面没有装，然后后面是装了的。关灯，哎，后面非常亮，前面一般亮，对吧？亮度是不一样的。安装非常简单，往里面直接一塞，用手去一服贴，哎就可以了。它不仅可以反光，还可以静音啊！你们听一下，原车里边这个材质呢是塑料板，所以放个东西就非常响，只要颠簸一下，异响非常严重。但是装上它之后，你会发现啊，因为它的材质是一层纳帕软皮的材质，非常柔软，所以东西再往里一放，异响会小很多，几乎没有了。这个储物盒呢是这个位置的一个360度全包款啊，材质纳帕软皮，后面是黑绒布的，宝马全系1:1开模，而且色差非常小，版型非常贴合，颜色合缝的。就算里面脏了也非常好处理啊，掏出来之后倒一倒，擦一擦就可以了。所以第一可以反光，非常好看；第二可以防异响、静音作用；第三是好打理。宝马全系都有，色可以自己挑，如果你也喜欢的话，可以安排一套。